初次见面会对人说什么呢？说 hello， 累了吧？你要不要休息一会儿？一到十分，为自己的搞笑能力打几分？零分。请描述一下自己未来的长相。感觉大家都是弟弟。说年龄上吧，就是给我的感觉很单纯。我觉得很可爱，就是很萌。